现代台语译本箴言第27章，毋通为着明仔载要做的事夸口，因为明仔载会发生什么代志，你毋知。着互别人学乐，毋通家己宝；着互外人称赞你，毋通家己夸口。石头重，山嘛重。戆人惹起的祸端，比这两项搁较严重。受气还会当断，大受气学担当。这道啥人挡会牢？当面的责备赢过无表明的疼。朋友造成的伤是出自好意，对敌的尖喙是虚假。人食饱，连蜜都讨厌；腹肚枵，连苦的米都好食。人离开本所在去流浪，亲像鸟仔离开收世界杯。香油甲香料，互人的心欢喜；朋友真诚的劝勉，互心得到鼓励。你的朋友甲老爸的朋友，拢毋通放煞。拄着患难的日，毋通去兄弟的家。近的厝边赢过远的兄弟。我的囝，着有智慧，互我的心欢喜，互我通反驳取笑我的人。会变巧的人，看到危险就闪避；戆直的人进前去，受灾害。为着生份人担保，着摕伊的衫做抵押；替外人保证，着家己承担后果。透早甲朋友吵醒，祝福嘛比做咒诅。吵闹的某，亲像落雨天插插滴，要甲伊挡，亲像在挡风，亲像手落油落袂牢。